既然已经聊了这么几期这个台湾地下党的事儿，有一件事情就不得不提，就是索性把它提完吧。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有的时候有的朋友问我一个问题，会犹豫开不开呢？我一回答了以后，与之相关的巴拉巴拉记忆就全都出来了。那么这件事情呢，起因在于曾经有一个采访我看到的是文字稿，但它是一个电视台的采访。采访这个李克农不是采访李克农的儿子。李克农的儿子说就关于这个蔡孝乾案，说蔡孝乾案吴石这个案子就是实际上叫吴石案吴石这些人牺牲了以后，我爸爸非常的痛心。那段时间时候总是不停的咳嗽，紧张咳嗽，压力巨大，每天都在听到他咳嗽的声音。我首先我不知道他的咳嗽跟这个有没有关系，但是他那段时间他的确心情非常不好，极其压抑。但是我敢确定的一件事情，他的确定心情的压抑不是因为吴石案的，吴石的东海小组被破获，也不是台湾省工委蔡孝乾的全面叛变，因为这都和李克农没有直接关系。吴石呢，他是这个通过军队走军运那条线，叶剑英那条线控制的，然后最后归并到了华东局，由华东局社会部开始在做，所以他是中共中央华东局的派遣。然后呢，就是那个时候情报工作还没有汇集到所谓的中央调查部里面去，有很多的，以前听过我这个中共情报简史的知道，他仍然是党政那条线的蔡孝乾也是，蔡孝乾是中共中央书记处派出的你也可以说他叫中共中央中央局你可以这么说，台湾的报纸上当年是这么写的，中央局派遣特务。他们是去做地下工作，是去做党工的，是去建立政权的，是去完善组织的。你可以说他们不是一个专业的情报人员他们并没有受过专业的情报培训。比如说蔡孝乾的并没有受过什么大家看到里面什么发报译码反跟踪这些东西他基本上很少只是有一些配合。那么为什么有说李克农那段时间非常的紧张呢？非常的难受呢？自责呢？他可能当时他没办法向他的孩子说，因为在同样49年底50年初出了一个叫洪国事案，洪秀全的洪，国家的国，事是公事公事的事叫数学公式的事，洪国事案。这个洪国事案是 CCP 情报系统的一次重大失误。他甚至不说滑铁卢，他不能叫滑铁卢，因为滑铁卢毕竟人家拿破仑还跟这个就是联军打起来了，到最后呢只不过是没小心失败了。洪国事案是简直是一个可以说，所以洪国事案当时被枪毙的9个人没有被写在西山烈士名单里面，也就是没有追认他们为烈士。因为这个案子洪国事案的这些情报组的这些人是最冤的，他们是为了中社部，也就是李克农他们的错误付出了代价后面我会说为什么我个人的判断，这就是中社部的问题，这就是李克农他们的问题这不是这个小组的问题，甚至不能叫这个小组的问题。那么洪国事案我把它定义为呢，是在国民党的办台就是匪谍案中间最专业级别最高的职业间谍小组，但是是因为最低级的错误，在最短的时间内他的主要领导人到台10几天就说白了就完蛋了，然后死得一塌糊涂。那这个事情是怎么回事呢？洪国士是谁？
洪国士其实是中社部里面鼎鼎有名的一个人啊，但是你现在去查百度百科呀，查什么，他写的非常的简单。之所以写的简单，还是因为2000年以后，刘文典的后人不停的在呼吁，把他的交通员4年以后被捕的刘文典，后来列入了烈士名单，然后要说刘文典是怎么参加革命工作的呀？因为他是洪国士发展的呀。于是，在一再的这个弄下，你总不能说一个领导是一个叛徒，100%的确定叛徒，他底下的人是烈士吧？那么在这个里面，最后呢，再加上一些其他的原因，2000年的时候中社部就是等于国安部的，后来就承认了前面的一些领导责任，把洪国士呢列为了因公牺牲。其实我个人感觉最大的可能性，这洪国士还是大陆的人杀的，都不能叫因公牺牲了。那你照这么说，你不是就是错杀吗？反正总而言之，就给了他个因公牺牲这个时候才会有百度百科，才会有后来的网上一些零散的介绍。但洪国士这个人，如果你了解中社部的历史，了解这个中国情报圈里边的一些东西，他是一个赫赫有名的人物。这个人在中国情报圈里面，他的个人范围、执行范围之广，他的领导他的人的级别之高，是极为少见的，极为少见的。他其实参加这个共产党非常晚，他1938年才开始在重庆参加工作，但是38年他开始那个时候做什么呢？做学运。他加入共产党的时候做学运，在学运里面负责重庆学运的领导工作。他的直接领导是谁呢？董必武。大家还记不记得中国情报简史里面我讲过，中国真正的情报的这个老头子在后面操盘的是董必武。董必武藏得最深，你们很多人都不知道董必武他是一个情报头子出身。他从在北伐时期就开始在做情报而且很多的长线情报，很多的这种战略情报其实都是他那条线的。那于是他在重庆做学运。那么后来原来我们在讲情报总署那一段的时候，我们又讲到情报总署的那些人去西南联大呀，借着西南联大、西南那些大学，然后去搞这个西南地区搞民盟，建立了民盟这个民盟的当时我讲了一堆人嘛，情报总署的什么这些人。那么这个其中有一个洪国士也是被派到了就是个西南去组建民盟。我们要知道他这样的话，他既搞了学运，他本身是当老师的，他也就在教育口嘛，他是学运，然后呢他又开始进入了叫组织建立工作与统战工作，与其他的这个党派进行一个建立工作。那这个他就已经很跨行了，就是说你做情报的又做这个。那么这个呢，基本上还是原来董必武和这个周恩来所管的这个就是叫这种半公开情报里面，半公开情报组织里面，不是专业情报组织。那么相对来说还是半公开的身份它是一种笼统的战略性的这个组织工作。然后他在西南呢，后来被调到了这个上海，到上海去干嘛呢？因为民盟在上海建立了组织，他在上海为民盟培训情报人员，这也是一个组织培养工作。但是到了1946年，当然他在上海他也建立了一些公司作为他的情报组织。所以我们会看到他的这个时候的人员从董必武挪到了周恩来那条线周恩来的那条线就是走那个张之一上海局那个老头子他那条线，就逐渐开始了这个跟民盟或者民主党派的这个做法。但是他很快又被调走了，他会调到了哪儿呢？调到了46年，他被调到了东北。东北的大家以前我讲过，东北的社会局东北的社会局、社会部不是另一帮人吗？他调了东北以后，他没有进社会，就是到社会部进行这个锄奸等等的具体工作。他被调去帮助陈云做情报搜集和分析工作。
所以你从这儿可以看到，这个人的特点是情报搜集、培训、组织建立。当然了，他也有具体的情报的网络的操作系统，所以他的起点就是很高的。所以陈云是他的当时的上级。那么紧接着46、47年，中社部在大连建立了一个大连情报处，叫中社部大连情报处。这个名字很小，它和中社部西安处是一样的，完全只属于西安处，大家记得吗？在西安处当时这个人是谁？王世坚。王世坚呢，在当时就是社会部的副部长。大家我们以前好像讲过王世坚案。那么大连处又是一个直属处，它不是属于东北局的，中共中央东北局社会部下属的。因为这个东北局的社会部呢，直接向东北局汇报，然后它的指导单位是是社会部，所以它是专业的社会部的情报机构在大连设的点。那这个点主要是对海外，包括对海外的情报，对台湾的情报，对沿海城市的情报，这个人员的这个派遣，它是一个绝对的一个情报组织。他被派到了这个大连情报处。大连情报处呢，这个情报处当时的处长也是一个中社部的副部长，叫冯什么来着？哎呀，这名字一下到嘴边了冯枪还是冯什么2个字冯是他来当这个处长。然后这个